老人刚一去世，晚上孙女就偷偷把他藏在了冰箱，因为只有这样做，他才能继续领到奶奶的高额退休金。为了防止别人怀疑，孙女还在冰箱上摆满了水饺、海鲜和八宝粥。他本以为这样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地继续领钱，但俗话说得好，纸包不住火。很快，税务局的小帅就发现了这笔退休金的异常。小帅为了查清楚为什么老人的退休金会自动转到孙女的账户上，特意来到女孩的家里调查。女孩一听到他是税务局的，吓得直打哆嗦，因为她知道如果被发现把奶奶藏在冰箱里，自己肯定就要坐牢了。为了不引起怀疑，她尽力表现得镇定，给小帅倒了杯水，但因为紧张，不小心把杯子摔到了地上。幸好小帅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，很快就离开了。这次税务局的人上门后，女孩坐不住了，赶紧叫来闺蜜帮忙把奶奶从冰箱里抬出来，准备办葬礼。但因为奶奶在冰箱里放得太久了，已经冻成了一根冰棍，需要很长时间才能解冻。他们只好一边等奶奶解冻，一边打牌打发时间。本以为奶奶能顺利解冻，但就在这时，外面突然有人敲门。女孩一开门，看到是税务局的小帅，吓得直哆嗦。就在女孩以为自己要完蛋的时候，她的闺蜜已经给奶奶戴上了头巾，假装和奶奶一起在打牌。小帅看到奶奶这么大年纪还在玩牌，很有礼貌的上前打招呼。女孩赶紧找了个借口把小帅带到楼上，这才没让事情败露。女孩赶紧换了身漂亮的衣服，无论如何都要带她出去约会。小帅看女孩这么主动，也就答应了。这时闺蜜趁机又把奶奶放回了冰箱。女孩本以为冰箱的事能瞒过小帅，但晚上约会结束后，小帅坚持要送她回家。更不巧的是，回到家后突然停电了。女孩去拿蜡烛的时候，小帅因为饿了，不自觉地打开了冰箱找吃的。女孩看到这一幕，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她意识到奶奶还在冰箱里，赶紧冲上去把冰箱门关上了，以为事情已经平息。但第二天，一个自称是奶奶老友的人出现了，威胁说如果第二天见不到奶奶，就要把他们送进大牢。这让女孩心惊胆战，难道把奶奶藏在冰箱里的事被发现了？为了避免灾难，第二天一早，女孩化了个大浓妆，准备假扮成奶奶。很快，奶奶的老朋友就来敲门了。好在女孩已经打扮好了，即便如此，女孩还是低着头，结结巴巴的让她赶紧走，却不知道这老头来不是来聊天的，而是想追求她做老伴。女孩吓得一把抓起老头，把他赶出了家门，以为危险已经过去，但很快又有人敲门。女孩正准备开门教训对方，没想到这次敲门的竟然是在税务局工作的男友。女孩立刻把门关上了，她不想让男友看到自己装扮成老人的样子，更不想失去这个难得的好男友。之后的日子里，女孩总是担心把奶奶放在冰箱里不安全，为了保险起见，她决定把奶奶转移到别的地方，于是叫上闺蜜帮忙把奶奶打包好搬上了车。本以为这样就能彻底摆脱危险，但在路上他们遇到了警方的临时搜查。女孩心想这下完了，但当警察打开车门时，却发现车里一个人也没有。原来奶奶已经自己坐着轮椅跑了，因为刚才过减速带没减速，奶奶就顺势从车里滑了出来。奶奶的老朋友看到奶奶开着轮椅车，赶紧追了上去，但轮椅车太快，一直追到一个小树林才停下来。老头原以为奶奶在跟他开玩笑，但走近一看，发现奶奶已经去世了。他想打电话报警，但刚拿起手机就因为太激动心脏病发作，也去世了。事后，女孩满腹狐疑的回到家，却发现奶奶神奇的躺在床上。直到男友小帅出现，女孩才明白了一切。原来小帅早就知道女孩把奶奶藏在冰箱里的事，之所以没有揭穿，是因为他从第一次见到女孩起就深深爱上了她。故事最后，两人为奶奶举办了一个庄重的葬礼，带着那个秘密继续生活。这部电影告诉我们，啃老不可取，只有光明正大的生活，才能活得开心幸福。